啤酒，今天这一个是一个全新的单元哦。什么样的单元呢？就是我们要带小朋友去体验隐藏在台湾各个角落的特色亲子公园。特色亲子公园并不是像你们所想的像这样，像这样。今天要去体验的好玩程度可不输游乐园哦，而且游乐园还要收费，今天体验的可是完全免费的哦。今天要介绍的离台中有点远，我们就赶快出发吧 ，Go！第一站来到了林口的乐活公园，那这边的最大特色就是在我身后这一座，全部都是以捷运车厢为概念，主打的有四米高的树木的溜滑梯。哇，有没有看到？真的是为之惊叹哎！我们也赶快去逛逛看吧。乐活公园是以自行车步道为主轴的长形设计，周围再加以设置游乐器材。那所有设施内又以这一个捷运车厢为蓝图设计的综合游乐器材最受欢迎，当中最醒目的就是这四米高的溜滑梯了，刺激度连大人都可以感受得到哦。整个公园的设施呢，将近有二十几种，算是非常丰富的。我想这足以应付小朋友好奇又爱玩的心。而设备呢也维持得非常的完善，毕竟也才刚开幕嘛。来到这边啊，是全台首座的飞机体建筑，这边的话可以训练你的上肢啦、腰部啊、胸等等的，不用花钱你就可以在这边健身咯。但顺带一提是特别注意要14岁以上才可以使用，所以爸爸妈妈们要特别注意哦。这么漂亮又好玩的地方，那我觉得它的化妆师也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难免会有急事的时候，当你如果遇到一个是很脏乱的环境的话，你可能对来到这里的感受度都很不好。我们去看看吧。园区内的厕所是以货柜去做改建，数量及整洁度都算是不错。第二站我们来到了莺歌的古钟楼公园，它这边啊位于比较巷弄内，所以来的时候要稍微找一下。不过你们来看一下，来来来，超级大的，今天就要带小朋友来体验看看咯。整个公园的腹地虽然不大，器材的种类也不算多，但因为有了最醒目的巨大钟楼，所以完全不影响它的超高人气哦。这个是我最喜欢的双人荡秋千，比较可惜的是它只有一座而已，所以如果想玩的话，可能要稍微排队一下了。这个亲子公园最大的特色就是在这个古钟楼里面啊，竟然有三个超大型的溜滑梯哦，有一般传统的塑胶型的，再就是立式的，以及最受欢迎的金属360度旋转的溜滑梯。但顺带一提的是啊，因为其中两个除了立式的之外，其中两个都位于在三楼，所以如果说爸爸妈妈带小朋友来玩的时候，特别注意，可能要比较大一点的小朋友会比较安全哦。厕所的部分是让人家觉得比较可惜一点的，因为以这么大的亲子公园来说，它竟然只有一间的无障碍厕所，假日人潮一多的话，确实就会比较不方便。不过环境来讲还算是 OK 哦。最后一站我们来到了桃园，是今年才启用的和风公园，也是我们今天所介绍的最大的，你看，超大的啦。而且它最具有特色的就是长达50米的一个滚轮式镂空溜滑梯，连我看了都很想去尝试看看，去体验看看吧。今年才正式启用的丰乐公园，占地拥有惊人的4.8公顷，其中最令人惊艳的就是这50米空中滚轮溜滑梯，不止小朋友爱，连大人都爱玩呢。
过虽然园区占地很大，但实际的亲子区域却非常的小，平日来就有点拥挤了，可想而知假日的拥挤人潮，网友们可能要有心理准备哦。那在厕所空间表现上，整洁度也只能算是普通，不过数量还算是可以，毕竟这么大的公园如果没有大一点的厕所，肯定每天都会接到投诉吧。以上就是我们今天所介绍的三个亲子公园，各有各的特色。以后假日的话，就不用再花大笔的钞票去百货公司或是游乐园喽，来这里也是很好的选择。那网友们如果也喜欢我们这个全新的单元，记得一定要帮我们订阅加分享喽。如果你有更推荐的特色亲子公园，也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们哦。那我们下次见，拜拜。